看看新闻网。美味二选一，吃货来比拼。美味二选一游戏规则，每期我们将通过微信挑选出一位参赛选手来挑战上期擂主。两位选手分别推荐一道心目中的重磅美味，然后我们将通过吃货来爆料和街头随堂考两个环节，以大众投票的方式决出胜负。上一期节目里呢，我们两位选手竞争的非常激烈，竟然打成了平手。那么今天他们重整旗鼓，又来到我们战场。上期擂主 Crowdy 和挑战者Elvis 比拼的难解难分，两人分别推荐了鳗鱼茶自泡饭和细蓬粥。那么这次他们又会为我们奉献什么样的美食呢？先请他们，有请 Crowdy 还有 Elvis。 哎，有请。好，二位在上一期啊，这个一个是粥，一个泡饭，打成了平手。那么今天 Crowdy带来了什么？今天我还是带来上海人非常喜欢吃的早餐。先说几个关键词。早餐跟我们的生煎是一样的，它有薄皮多汁。没错。那 Elvis 呢？你的关键词是什么？我的关键词是金黄焦脆，然后爽口不油腻。Cody， 那你选择的是什么呢？啊，我推荐的就是锅贴。锅贴好。Elvis 呢？我推荐的是煎饺。好，今天呢就是锅贴大战煎饺。那么接下来呢，让我们首先看一看他们的推荐理由。这两位吃货达人还真是会挑啊，锅贴对阵煎饺，无论是外形还是内容都有很多相似点，先来听听他们怎么说。好，今天我要介绍的这个美食是我们的大王锅贴，它的皮啊非常非常的薄，里面的汁水啊因为肉皮冻的关系啊，高温之后咬下一口充斥了你的口腔，所以啊它是非常美味的一个早点。另外呢，它的价格也非常的亲民，它2.5元就能买到4个，所以非常值得一试。我今天推荐的是银田银州庄里面的煎饺，它是由韭菜和猪肉包制而成的，它两面都有煎过，然后咬上去两面都是脆的，所以说咬上去的口感是非常好，而且它里面还有一个非常爽口的东西，口感类似于地梨的那种感觉，然后呢它咬上就吃进去不会有那么油腻的感觉。听完了他们这个推荐理由，我感觉到两个都非常的诱人，他们今天竞争会不会特别激烈，会不会打成平手呢？让我们接下来看一看。首先我们来到擂主 Crowdy 推荐的大王锅贴，这家的锅贴小有名气，外皮用手工擀制，而且特别以汤汁多而著称。我们这面皮就是自己用手工擀的，就是比那种机器压的口感要好一点，就是说面粉也就是选那种比较好的面粉，然后它就是说总之就是说东西好一点它口感就好一点。我们这个锅贴它是不发酵的，就是生煎它是发酵的，锅贴它是不发酵，就是要就是做马上做出来，马上就要把它弄出来。为什么呢？是锅贴要不发酵，生煎发酵？因为它那个发酵了之后呢，它就是比较软一点，锅贴呢它又讲究就是说上面要软下面要脆，然后不发酵会不发酵，对，这就是锅贴跟生煎的区别。外皮是一方面，锅贴也是很讲究汤汁的，他们家的锅贴为什么汤汁那么多呢？我们的推荐的嘉宾说你们这个锅贴里面的汤水是特别多的，为什么会特别多？因为我们这个采用了那个扬州汤灌汤包的那种方式，所以呢它就是说就是里面会有很多的汤，因为里面它有那种灌汤包里面的皮冻，所以就会产生很多的汤。其实上海锅贴店很多都多多少少有点汤，但是你们家这个汤会比人家的多，是因为你们皮冻用的多吗？不是的，这个烧也比较有那种技巧的，有讲究的，并不是说，就是说你对这种火候的掌握，以及你就是主要是经验嘛，累积经验。然后你像我们一般都是烧了好多年的老师傅，所以说做出来的要就想要那个一点。多年的经验、手感、优良的食材选料，打造出上海人爱吃的锅贴，不仅皮薄底脆，而且汤汁丰富。看看能不能帮助 Crowdy 打败 Elvis 的煎饺呢？你们这个煎饺是源自于哪里的？源自于南方广东的。广东的。对。那这个皮子的选材上有什么讲究吗？皮是我们自己擀的，要求是要
边上薄是吧，中间厚，这样吃起来口感就比较好一点。那你们这个面粉的话是半发还是全发？半发的。半发的。还有那个猪肉，还有那个韭菜。那猪肉是选用猪的哪个部分的猪肉呢？五花肉，就是一半瘦一半肥那个猪肉，这个吃起来就是比较比那个纯瘦肉 好吃一点。韭菜的话一般是跟那个猪肉2:1的分量。这个煎饺嘛，最主要就是韭菜那个味道是吧，猪肉那个味道就有点带那个鲜味就行了。同时这里的煎饺还选用了一种比较少见的食材拌入馅料中，上海人叫地瓜的那一种，叫做类似于马蹄那种那种。地瓜是那个吗？你能拿给我们看一下吗？地瓜是长这个样子吗？我还没见过它。对，就是上海人叫的地瓜就长这个样子的。那吃口呢？吃口它就比较爽口，还有带甜的味道。哦，所以这种东西加在这个馅料起到什么作用呢？吃起来口感就比较脆一点嘛，还有比较有点甜甜的味道，还要更好吃一点。不仅如此，煎饺和锅贴还有一个不同的地方，就是烹饪的方法。其实锅贴我们有吃过，都是直接包好了之后上煎锅煎的，而你这个是要先蒸再煎，为什么要一定要有个蒸的步骤呢？蒸熟了，因为我们这里面肉比较多嘛，是吧？如果你直接这样煎的话，时间比较长嘛。如果我先蒸了再煎的话，这样时间不长，很快就可以上桌了。先蒸后煎，保证馅料的成熟和外皮的口感。广式煎饺的门道还真不少，这锅贴对煎饺究竟谁能更胜一筹呢？现在两位已经站在我的身边了，拿着他们推荐的美食，接下来呢就进入我们的街头随堂考，看看大家对他们评价如何。哎，小星星，哎呦，真多呀，小星星。我们有餐巾纸。哦，谢谢。哎，我还比较喜欢吃传统的。比较喜欢吃传统的。嗯。哎，为什么呢？因为就是从小吃到大的嘛，就感觉比较习惯，而且这个里面是韭菜的，就是特别喜欢。小心吃啊。烫的。哎呦。嗯。感觉锅贴好吃。哎呦，二话不说，立马觉得这锅贴好吃。哎，对。为什么？这个有汤水呀，汁水多呀，汁水多，对呀。那这个味道怎么样？味道这个鲜，鲜，嗯。哦，那就相应这个汁水比较少，比较淡一些。对。这一上来锅贴就以两票领先啊！看来我们挑战者 Elvis 要加油了。妹妹，你觉得哪个好吃啊？都很好吃。都好吃啊？选一个，哪个好吃？好吃。这个好吃。这个好吃啊？为什么呀？里面有肉。哦，有肉。您觉得哪个好吃呢？这个韭菜馅的很好吃。哦，它这个馅料有什么感觉？比较鲜美。鲜美一点。我看这个外形也好，我尝过的，这个馅也很合口的。最起码合我的口。这个很好的。这个当然也好了，这个当然也好了，但是我更喜欢这个。这个吧。为什么呢？我比较喜欢韭菜了。好的，我们采访了很多位啊，现在是3-3打平的局面，接下来一位的这种评论至关重要，我们来看一看。来，美女，来试一试。哦，爆掉了。韭菜味其实蛮重的。喜欢哪个？我不怎么喜欢吃韭菜的。还是喜欢锅贴是吧？嗯。这场锅贴和煎饺的对决，最后还是以锅贴一票险胜啊！我们这两位吃货达人也终于分出了胜负。今天的这个比赛的激烈程度呀，又是超乎我们的想象，直到最后一刻才分出胜负。那么今天要恭喜我们的 Crowdy 啊！谢谢。今天终于获得这个奖牌了，赶快带上，赶快带上，啊！好，荣耀的奖牌，并且你获得了我们百里通送出了298元的水果卡一张，恭喜你。好了，在节目的最后呢，再次喊出我们的口号，美味二选一，等你来比拼。坐在这里我就震惊了，今天冰岛让我吃全黑夜，来看一看吧，哇，
都是一些看不太懂的东西啊。这个像是，难道是墨鱼汁炒饭？这个是像叉烧一样，这个是乌骨鸡吗？这个是什么？查查，好像有黑芝麻的味道，好神奇啊！可能你吃一样黑的东西不觉得奇怪，但是如果一桌都是黑的东西，这看看食客什么感受？其实看到这些菜肴，大家都会有相同的感受：惊讶呗，好奇呗，看了眼馋呗。但是我要告诉您的是，在这家餐厅里奇奇怪怪的美食还真是有不少，走去食客桌上瞧瞧去。不做成红的，要做成黑色的。这个就是这里的特色。你们这个呢？这个是什么？安徽的这个乌骨鸡。乌骨鸡，对对对，这是风干的乌骨鸡。像风鹅一样的。对对对对。吃口怎么样呢？吃口就是很有嚼劲，很有嚼劲的。那这个是什么？我看上去像这个墨鱼汁炒饭，它是吗？不是。这个是好像是黑米，黑米啊，就是平时我们吃的那种黑色的米。黑米猪肉，它这桌子上的这个菜看上去是黑黑的，对吧？但是它有它的特色，吃起来那个有嚼劲，味道还不错。而且它这个肉，对吧？它这个是叉烧肉，对吧？尽管它的肉有点就是肥，对吧？它串起来吃起来一点不腻的，肥而不腻的啊。它个赤烧包，这个包子对吧，也有很特色。这是叉烧包啊，我以为是菠萝包。对了对了，我还是刚才还看，原来是甜的啊，是咸的。咸的。对，它上面又加了一点可可粉。哎，在你们桌上不仅看到了黑的东西，还有红的东西。这个是什么？红肠粉。肠粉啊。这个为什么做成红色的呢？这个我想它肯定是有里面有个特殊的燃料吧。染成红色的，不是原料，应该是一种食物的，这食物食材就是这种颜色。你们说什么呢？什么意思？有可能是吧，或者说西红柿啊之类的，都有这种颜色。西红柿染的肠粉。那么多奇奇怪怪的美食，估计您已经看得眼花缭乱。但其中最受大家欢迎的，还要说是这碗黑乎乎的炒饭。别看颜色黑，搭配着各色配料，倒也是自有一派风格。到底用什么做的，什么味道？我们再来问问大家。这个味道好极了。您觉得这个是黑米吗？黑米的话没这么硬。黑米很有营养的，还有它这个里面啊，这里面呢它有很多东西，有青菜、胡萝卜，还有那个肉松，还有上面的那个老油条那个。那个脆脆的，所以很脆，真的很好吃的。那么黑米蒸出来的饭，这个口感跟白米相比的话，有什么不一样呢？那个就是味道香，它就是一种像那个芝麻一样的，芝麻的味道，是黑芝麻，很香的。如果是回到家里自己蒸了黑米饭，然后再出来炒的话，肯定是干的，一粒一粒一粒的，肯定难以下咽的那种。黑米我是觉得应该比较粘，会比较糯呀。对，但是你还要油炒呢，炒出来就很硬了呀。你觉得炒不出这种感觉？对的呀。它里面还加了一点什么肉松啊？哎，肉松，还有芹菜丁、胡萝卜丁，口感怎么样？蛮好吃的。对啊，而且外面是吃不到的。哎，我每一次来就必吃这个炒米饭。其实人家这碗炒米饭可不是简简单单用黑米做的，说来你不一定会相信，这碗炒饭和这红色的肠粉其实都用了一种相同的原料，富有很高的营养价值。你好，你好，有很多问题想请教一下。第一，你们家那个肠粉为什么是红色的？红色是我们一个珍贵的药材，什么？红叶。红叶啊，哎，还有一个红叶饭也是跟红叶有关。对对对，是。红叶是来自哪里的呢？是我们天山佛教那边的那个一种特产的那种中药，很名贵的，很名贵的。那为什么要把这个红肠要变成红色的呢？就为了好看吗？没有，这很有营养的。对对对，要可以就说补肾呐、对人体免疫力啊，可以增加自己的那个身体上的那个意志力啊，这个都可以的。大家都说它是黑米，它是黑米吗？不是，通常应该说我们可以叫它是那个炭米吧，随便叫，是用那个红叶的那个汁水泡成而形成的这种黑米。那也就是说，其实这个米原来就是一个白的米。对，白米，对对对。居然能泡成黑的米。对啊。那要泡很长时间吗？对对，很长时间，必须要这点时间，没有这点时间的话，营养还没有渗透到里面。这个是胡萝卜，这个是西芹，
这是肉松，这是就是上还有个叫马蹄，马蹄啊马蹄，还有这个是那个我们的炸过的那个黑油条，油条，油条，对对，就是为了增加它脆的口感，对，还有就是鸡蛋了，蛋炒饭都放鸡蛋。大家都说这个米饭好像外面很少能够吃的。对对对，这是很少的有这种饭的。确实比较下功夫。其实大厨还暗暗留了一手，据我们节目了解到，这白米变黑不但要浸泡在红叶之中，还需要添加多种的中草药一起浸泡一周左右的时间，才会出现现在的这个颜色。哎呀，今天真的是又长见识了，以前以为只有墨鱼汁炒饭能变得这么黑，没想到这个红叶炒饭也是这样摸摸黑的。来尝一尝味道怎么样啊？是脆的哦，跟我想象的完全不一样，我以为因为加入了糯米嘛，应该是这种比较糯糯的这种口感，但是它入口进去呢是有点脆的，而且呢这个米相对来说是硬的，不是那种很软的，再加上一些肉松啊，包括里面的一些蔬菜丁啊，吃上去这个非常非常的脆爽，而且呢很清新，不像这个墨鱼汁呢有一点过于的重，这个口味它还是比较清淡的，如果你闭着眼睛吃的话，完全想象不出它是由这个红米黑汁炒出来的这个饭的感觉，还是不错，关键是又有营养，口感又好，平时吃腻了这个白米饭的话呢，不妨来尝试一下试试这种黑色的米。说到鬼马，您会想到什么呢？搞怪、神秘还是有趣？但今天鬼马呢，其实还有第四种意思，就是美食。所以在这家餐厅里，鬼马到底是什么意思呢？走进餐厅，食客真不少。林浩给了我们一个关键词“鬼马”，让我们来找找看。您好，今天有点什么跟鬼马有关的美食吗？啊，这个是鬼马牛肉嘛？鬼马炒牛肉。鬼马叫什么？鬼马炒牛肉。还是摄像大哥经验老道啊，直接从点单上找线索，一抓一个准，看来这鬼马是个菜名啊。那您知道为什么这道菜会叫鬼马炒牛肉吗？可能搭配上比较创新吧。我觉得他们有可能是自己一些比较新奇的创意碰撞在一起，所以有叫鬼马这个名字，我感觉啊，像是港式的一些比较有新奇的一些短串，片儿都有鬼马这种叫法。对对对对对对。我觉得主要重点就是在鬼马这两个字上，然后就是感觉这个菜色它是比较天马行空的那种感觉。鬼马这个词绝对是香港制造。那么今天这道鬼马炒牛肉究竟是什么样子的菜呢？春池留香非常好。春池留香高的评价啊，鬼马炒牛肉哈。鬼跟马，嗯，不知道，只是觉得这个名字蛮新奇的。那如果你就是搭配着这个菜来想象一下的话，你会觉得分别代表什么呢？鬼可能是油条，嗯，老油条。那马呢？马蹄莲，马蹄就是那个白色的哈。啊，油条是什么？油条是老油条吗？这个是？哎，对，老油条很脆。里面除老油条有牛肉，还有什么？还有那个，这个是四季豆还是豌豆啊？吃不出来是吧？吃不出来。有红椒、黄椒，还有好像有那个马蹄吧？马蹄，对。这道鬼马炒牛肉是地道的港式小炒，到现在已经有30多年的历史了，尤其是以牛肉的鲜嫩和油条的爽脆著称。我这道菜很香很脆。嗯，那你自己吃下来口感觉得怎么样？牛肉的味道怎么样？牛肉非常的嫩。嗯，然后也非常鲜。牛肉很滑，然后那个老油条很脆。嗯，口感不错。就是油条的话是比较酥脆的，然后像这个牛肉的话基本上就是比较软的那种。那它口感怎么样？味道怎么样？我觉得非常好，因为它里面不仅有牛肉自己的一些本色的味道，而且加上油条之后，这两个味道串在一块的话，让我想起了那种港片里面经常人家说的超好吃的那种情节里面那些电影片段在里面。这是地道地道的那种港，算是港式小炒是吧？对对对。平常来都会点这道菜吧？我觉得这道菜是每次我来必定会去点的一道菜。必定会点的啊。那马蹄也是脆的，油条也是脆的了。对。它这个老油条吃的怎么样？那种油腥气重吗？不重，很香。很香是吧？对。牛肉呢？牛肉是那种就是炒过的，还是感觉像是腌过的？它有腌制过，然后口感很那个顺滑一点吧。牛肉老还是嫩啊？口感很嫩，很嫩是吧？对。那会像加那种就是那种滑滑的那种感觉吗？会是？会有是吧？对。那如果说把这个老油条啊，然后马蹄啊、牛肉啊一块吃的话，在嘴巴里边会有什么样的口感？这个好像有点像那个跳跳糖的感觉。跳跳糖？为什么呢？就。
因为油条很脆嘛，嗯，然后牛肉那个又有粘性嘛，嗯，很嫩嘛，嗯，就吃在嘴里有点像跳跳糖嘛。清爽、鲜嫩、脆滑，这一道小炒竟然能有这么丰富的口感，会不会觉得有点乱呢？很好，嗯，因为它是有脆，嗯，有鲜，嗯，然后还有它的配菜就是蔬菜嘛，就是各种口感，就是又有蔬菜啊，又有那个牛肉啊，丰富的口感融合的滋味，这道炒菜充分体现了港式菜系博采众长的特性。不过制作上也是很有讲究的哦。这个炒牛肉我知道的，但是张大厨为什么这道菜会叫做鬼马炒牛肉啊？鬼马鬼呢，主要是我们在广东一带、闽南一带，嗯，它的方言呢叫油炸鬼，嗯，油炸鬼后来叫鬼马鬼马。马呢是主要是我们的马蹄，哦，马就是马蹄，是吧？对对对，鬼那鬼就是油条了。对对对，哦，是我们的牛肉都是选择正宗的黄牛肉，嗯。它的口感是什么？是牛的哪一部分？是牛的臀部。嗯，口感会比较怎么样呢？比较嫩一点，比较嚼劲一点。嗯嗯，那用那些什么配料啊？这道菜？花生酱啊，还有这种南乳啊，还有这种猪头酱，这个是腌制这个黄牛肉的。猪头酱是什么？类似于甜面酱的东西吗？啊，有一点点像。哦，嗯，对。嗯，还有呢？这种洋酒就是我们的一种菌度酒，就是主要是去牛肉的腥味。啊，对。为什么要用到酒啊？这个主要是去那个牛肉一种腥味。那为什么会把这两个搭配起来炒牛肉？因为我们的牛肉腌制的时间是比较长的。嗯。然后和这个几个搭配在一起呢，一个是脆，一个是清爽。嗯。然后搭配在一块儿非常好，口感会特别好。这道鬼马牛肉腌制是关键，牛肉既要入味儿又要嫩滑，烹饪过程还是以大厨的火候控制为主，因为加入的蔬菜比较多，所以要猛火快炒，既保持蔬菜的水分，又能够保证滋味的鲜美。鬼马这个词啊，在很多的港片里面我们都可以看到，比如说像鬼马小精灵，那今天我也才知道原来鬼马还有这样的一个传说啊。鬼就是老油条，马呢就是马蹄，那老油条其实也是很多菜里面经常用到的一个配菜，因为它的脆还有它的这个香。先尝个老油条啊。嗯，其实老油条做一定要掌握它的火候和时间，要不然一旦软掉了，它这个味道口感就完全不一样了。我们再加一个马蹄，然后再和配上一块牛肉一起吃。其实吃完了之后呢，我给这道这个鬼马炒牛肉给它起了另外一个名字，叫做脆脆香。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老油条它这个火候时间掌握得好，咬在嘴巴里边嘎嘣脆，很香的那种。然后呢，我刚才把那个马蹄和牛肉加在一块吃，马蹄呢是也是那种口感比较清脆、比较香甜的。但它这个牛肉可能因为它经过长时间的腌制啊，所以非常的入味，而且呢也是非常的嫩。所以你想，第一口是脆，第二口也是脆，然后第三口就是牛肉的香，所以我叫它脆脆香。总结起来看，就像是鬼马小精灵，然后在你嘴巴里面很调皮的跳舞一样。想要尝一下这道鬼马炒牛肉的朋友，不要错过。临近年末呢，各种展会也多了起来。今天呢，我们来到了渠西路和鲁班路路口，这里呢有一场大型的农产品展销会啊，大家可以来这里抢购一下。而且到这里交通非常方便，乘坐地铁四号线到鲁班路站一号口处就可以到达了。好了，接下来让我们去看一看吧。每逢大大小小的农产品展会，我们总是能够淘到平时吃不到的全国各地的特色美味。这不，刚一到就被扎堆的人群给吸引过去了。猪鸣糕在我们上海人心目当中还是比较接受的，香糯。买一块，上上一块就可以了。哎，而且就好多出名的猪鸣糕都可以吃。猪鸣糕有名哎，糯哎，好吃。就认准出名这个小吃。对对对对对，猪鸣糕一出来就晓得了。崇明糕一直是中老年人的最爱，吃起来糯而不黏，清香松口。这个崇明糕卖的最好的一个，它是很有特色，而且我们崇明嘛，那个崇明糕，它逢时过节或者过年的时候，特别家家户户有，做做这个。那这里面有什么配料呢？它里面有葡萄，有新疆葡萄，有红枣，还有红豆，哎，品种很多的。各类各样的。各类比较哎，对，像这种它有它是个桂花。它就种桂花的，还有个红豆的，有好多种。对对对，还有个雪糯米的，好几种品种。我摸这个还是热的呀。对对，还是热的。它我们过来的时候都是热的，刚做出来的。刚做出来的。对对对。这个崇明糕要怎么做呢？这个崇明糕，它我们就是全部是用榔头敲出来的，手弄出来的，全部是手工做的。没想到这还是新鲜出炉的。对对 对, 对。那我买回家的话，热一热就可以。你买回家就隔水蒸一下，或者微波炉打一下就行了。最主要隔水蒸呢和那个新鲜一样的。现在这个多少钱一斤啊？现在我们现在是12.8一斤，就是买了的话还给它优惠一点。哎，对对对。
崇明糕热气腾腾，不仅新鲜还很实惠。没走几步，咱们又发现了一个零食柜。好像是买了山楂卷是吧？嗯，便宜啊。有时候吃的太油腻了，然后小孩子有时候那个肠胃不好了，那个就是不吃饭了，吃一点这个嘛。消食健胃的作用。嗯，对。哎，感觉他们家这个山楂卷怎么样？蛮好的，天津这个老牌子，我们一直在吃的。今天准备买多少？今天买个两斤吧。两斤。先带个两斤。是不是也算是这个年底了，家里备点零食？先备一点，对。山楂是天津的一大特产。在当地被称为是红果，肉质松软肥厚，酸甜适口，营养丰富。都是山楂制品是吧？啊，对的。而且现在吃山楂嘛，都是比较新鲜的。它山楂的果实是5至6月份开发，然后是7至10月份是采果实的时候。现在的吃山楂都比较新鲜的，算是第一批最新鲜的。啊，对对对。哦，这是哪里的特产呢？天津福君山。福君山。啊，对对。那是不是专门产山楂？啊，专门。老牌子了，应该说，而且你看我们这个卷是吧？它都是纯手工卷制的，对，它这个机器根本卷不出来的这种。而且我看你们这山楂这个好多样啊，有这种大卷的，这种小卷的，还有这种，哎，这种是山楂糕。山楂糕啊，比较适合老人跟小孩，嗯，这职业比较方便。对，而且这个果丹皮呢，吃起来有小时候的味道。哎，现在这个价钱是多少呢？价钱现在是展销价25块钱一斤。本周末就要迎来冬至了，除了买一些小吃之外，当然还要淘点养生的食材回去补一补了。这里有一个东北特产专区，我看这个木耳挺不错的。老板你好。你好。哎呀，这个都是东北的木耳。对对对。这木耳怎么这么小呀？看着这个都是秋木耳，它是单片的，都是椴木生长的，营养价值高。它是野生的嘛，它是生长在木头上，不是那种像普通的一般有的地方卖的，那都是那个木屑上种的。平常怎么挑呢？嗯，像这种呢就比较好一点。它呢挑的时候呢，它这个呢，看没看到这上面有一层像薄绒似的？哎，对，它黑，正面又黑，这面黑。嗯，然后泡出来的有点像碗状，就是我们叫那个猫耳朵。咱们还发现了东北非常亲民的家常特色大拉皮儿。它呢可以吃火锅、做鱼头、凉拌炒热都可以的。它还不糊锅、不断条，一斤可以煮6斤的，不用泡的，直接就是煮就可以了。啊，我看你这边还有这个凉拌的是吧？可以尝吗？这个可以的。啊，我来尝一尝，尝一尝。嗯，非常爽滑。而且调这个味道啊，就是稍微有点重，但是大拉皮儿口味重点的话才好吃。里面都加了什么东西啊？这个上面都有说明的，因为上海人他有的拌不出来这个味道，然后我们这个说明书上都写了。对，就是放点生抽、麻油、蒜泥、黄瓜、香菜，就是这个味道，特别方便的。展会上淘的就是个实惠，像东北农家养的散养鸡，原价要48元一只，现在只卖38元。还有不少全国各地的实惠特产，在12月25日前，您不妨也来这儿搜一搜，淘一淘吧。现在呢，有越来越多的朋友啊，是加入到了素食主义的行列，会觉得说一个月呢来几次素食，对这个肠胃调理有帮助，那对健康也是多多有益。现在市面上很多的素菜馆，他们注重的是那种仿荤菜，反而忽略掉了这个素菜原有的鲜味。但是今天我要带大家找的这家，就是用最简单、最纯净的素菜来调出它多元化的口味，一起去看一下。如今越来越多的人开始注重健康生活，但是如何将健康与美食并存呢？各式各样的素食餐厅应运而生。平常自己在家里会做一些素吗？做素菜，但是口味比较单一，就是没有办法做出这么多的搭配。其实姐姐偷偷告诉你，你吃的刚刚这个汉堡里面的不是肉，是素的，你相信吗？不相信。不相信啊？就是花菜人吃的，还有一个青菜，还有一个应该算是塔库菜吧。嗯，刚才那个紫颜色的那个你认识吗？紫颜色我不认识，因为这里的菜好多品种都不认识，都没见过。这个汤啊，看上去就像淡淡的，味道很舒服。有一点点蔬菜的味道吗？有。那他们家除了火锅以外，还有什么别的品种？还有很多，还有日式小菜啦。上海的素食馆我吃的蛮多的，但做的都偏太油腻。其实我还是比较喜欢清淡原味的这种风格。可能因为是素的，所以会有重油啊、重味啊。对对对对，但其实这家更适合我的口味。很多人认为素食吃不饱，但其实吃了他们家的东西以后，我基本上已经吃得很饱了。
将素菜做成各式各样的火锅、日料、中餐、西餐，一下子让人感觉素食也可以很丰富多彩，没有那么枯燥。我要推荐一下这个豆腐，它做的好像有点像那种布丁的样子，是吗？嗯，对。它豆腐的口味重吗？嗯，不是很重，很清淡。淡的话，上面可以加一点他们这个就是芝士的盐，然后加上去的话，口感会比较好。嗯嗯嗯。嗯，这个甜品应该是他们这边的特色吧？嗯，好像是巧克力豆腐的，也是用豆腐做的。嗯，对，这一家的那个蔬菜它比较原汁原味，然后价格也比较公道，因为所有的蔬菜都不超过40块钱，说相对比较便宜。不管做什么样，做成什么样子是吗？都是不超过40的。对对对，自己最喜欢吃哪一道呢？哦，我最喜欢吃的这个是巧克力的那个蛋糕，它的甜点。然后那个巧克力味道很浓，但是一点都不腻。它因为里面加了那个豆腐，所以的价就是比较爽口。就用豆腐代替了一些可能别的东西是吗？对啊，豆腐大概代替了奶油嘛，它吃起来不是很腻，然后味道比较爽口。甜品一直是女生们又爱又恨的美食，豆腐代替奶油一下子让热量降低了很多，难怪蛋糕的点击率会那么高。首先你先看到这个呢，是南瓜芝士蛋糕，上面我们有草莓淋酱，因为这个时间呢南瓜是当季，还有草莓也是当季。然后这边呢，其实我是考量到现在人喜欢健康，就是不喜欢放了吃很多的蛋啊、黄油啊，怕胆固醇很多，所以这个基本上它其实是一个全素的蛋糕，它是巧克力豆腐蛋糕，这里面的馅夹层的馅都是用豆腐做的，那里头呢还有一层，最上面一层有一层薄薄的香蕉，新鲜的香蕉，好像是它从这个横截面看的话是一层一层。甜品的做法会根据当季时令的食材，每天从多利农庄新鲜摘取，变换口味和菜单。黄色的这个是柳橙、红萝卜，还有一点点的老姜。生姜吗？就是生姜，生姜下去打的。生姜在里边。因为这个天气凉嘛，所以我们不想喝太多生冷的东西，就是加了一点姜呢，就是给你身体补充一点热量。然后这边呢是西芹，还有菠菜，还有苹果，还有一点点的青柠，非常非常多的维他命 C， 还有一些维生素。面对如此琳琅满目、精美的素食，一向喜欢吃肉的编号也迫不及待的想要尝试一下，到底味道如何了。我觉得女孩子吧，可能总是会抵挡不住这个甜品的诱惑，但有的时候又怕说，哎呀，冬天到了，不要囤积太多脂肪，所以这个豆腐款的长得蛮像黑森林的蛋糕，我就比较感兴趣啊。其实说真的，我觉得这款甜品它最妙的地方就在于说，我其实刚才有细细的去抿，你想说，哎，有没有很浓重的豆腐的味道？但其实没有。一般做蛋糕大家都知道一定是要放奶油的，可是奶油的热量往往会比较高，所以呢，他们是用豆腐来代替奶油，同样非常有这种绵密的感觉，但是热量和脂肪却又下降了好多，而且中间呢加了一点这种打烂的这种香蕉泥，而且口感带有一点冰冰的，所以综合在一块呢，就是我们平常知道的非常精致的甜品的感觉。还要搭配上这款加了生姜的饮料，你把饮料咽下去之后呢，你会慢慢的抿出来，喉咙口会有一点点的生姜的味道。可能很多朋友觉得说在冬天尽量少喝一点这种比较凉性的饮料，但是没关系，它里边加了有生姜，所以喝下去还是对我们的肠胃会起到一个保暖的。哎呀，我已经排了很长时间队了，吃什么要排队呢？竟然是吃自助餐，看来这家自助餐呀肯定是非常的棒的。有什么吃的呢？我先替大家打探一下。这家店的自助餐简直可以用火爆两个字来形容，在一些热门的美食档口甚至要排起长队，据说最畅销的要数这一款会喷火的火焰羊排了。你们四个人分食这个羊排啊？对的。他们家这个羊排怎么样？他们家的羊排很不错的，我们特意过来吃的。哪里不错呢？很嫩的。很嫩。对的。哦，我看这个汁水好多呀，你捏的话一口咬下去汁水好多。对的。哦，哎呦，我采访的时候你都这个爱不释口啊，是吧？对的。啊，它这个羊排啊是那种用火焰羊排，里面加那种白兰地了，你觉得口感怎么样？对，很好吃，我们这一口咬下去大概7分熟，很鲜嫩，真的很好吃。哦，那说明它这个食材是本来。对对对对对对。这个刚上来一份，这个。你吃完一盘又来一盘。是啊，我比较能吃大胃王。它这烤的话，肉质上怎么样？烤的就像我刚才说的外酥里嫩，孜然的味道也不会太重，也不会太淡，刚刚好。嗯，而且它这个羊排啊是用那种白兰地浇起来，火焰羊排，你觉得口感怎么样？那当然是很不错的了。
火焰羊排在这个寒冷的冬天成了自助餐中的佼佼者，肉嫩汁多，一口咬下去满嘴的肉香味儿。据说这地家在选材和烹饪上都下了很大的功夫。大叔你好。你好。哎呦，您做的这个是不是火焰羊排啊？是的，白兰地火焰羊排。白兰地火焰羊排，我刚看见这个太壮观了，而且这么多羊排放在一起特别让人有食欲。是的，因为我们而且我们这个羊啊是内蒙古的那个有机羊肉，自然在野外放养的。它这个肉质有什么特点？因为它是产自三个月内的羔羊，所以肉质比较细腻，都是特别嫩的。对对对，是的。那每一块羊肉的话，它就是先经过火焰，然后放在一起，然后这些都是烤好的。因为经过火焰烧的话，白兰地的整个酒的味道会吸收在羊的肉汁里面，所以口感吃起来的话会带一点点葡萄的味道。烤这个羊肉的话，这个火候上有什么讲究没有？火候上，我们这个一般都用两百度的中心温度在煎制。羊排经过火焰一烧，外表有点焦香味儿，里面的肉质却依然很嫩。再撒上芝麻，盖上锅盖焖一下，让酒味充分融入到羊排里面，更加入味儿。这里的自助餐价格是每位258元，除了羊排外，热气的小火锅也很受欢迎。这是自助餐，你这儿选的火锅是吧？啊，对的。他们家火锅怎么样？很好，因为我们这是有两种嘛，就是你看这种是哎，叫什么？啊，麻辣鲜香的这种的，对，麻辣的。因为锅底有几种？它有两种，现在因为我们这里有两种，它麻辣的，对，还有这一种是哦清汤那种。它这个是养生的那一种。是，而且里面还有桂圆是一类的，对，松茸、枸杞之类的，它是养生，女孩子吃比较好嘛，因为我们男孩子吃辣一点，对的，我们喜欢吃辣一点。这个是滋补锅底啊，滋补锅底，对的，因为到冬天了嘛，对吧？然后女孩子吃这个就比较多，它里面有各种调料，有枸杞什么的，因为冬天嘛，枸杞是就是可以。温和，很温和的一种食品嘛，滋补的是吧？对的，很滋补的。今天选的是松茸滋补锅。松茸滋补在这个季节是最合适的。对呀，冬天呀，吃了以后比较暖身体。它推出的就是养生年嘛，它各种各样的锅底都有的。我们选择的就是这个。任意选择。锅底可以任意选择，上火锅的配菜也是顾客自己搭配的。我点的是那个龙血牛肉，它这个牛肉放在里面就是入口即化那种，很好吃，还有配上一些小青菜呀、还有那个玉米呀、就感觉味道蛮好的。那今天选了什么配料放在里面呢？哦，我们选了一点菠菜，然后一点那个羊肉，然后一点宣角。你觉得这个地方的这个种类特别多？对对对对，你要吃的话一天过来吃肯定是吃不过来的。对，那种类很多的话，口味是关键。口味不错，不错，这口味真的不错。我们经常来是回头客。回头客，这是您选择了配菜是吧？对，羊肉、牛肉，羊肉好像也是从北方那边来的，就是那个草原羊。肉质口感怎么样？还不错，比较嫩的。比较嫩的。比较鲜，因为我也是北方人，所以吃了这个肉以后就觉得还是，挺合胃口的。这次团购还推出了1元抢购自助餐95折优惠券的活动。自助餐里菜的品种很丰富，有海鲜、炒菜、汤类、点心、水果等等，在冬日晚上不妨陪家人来这里吃饱吃暖。马上就要到年底了，很多公司呢都会举办一些这个小型的派对，那今天呢我们就受邀来到了这个 Maggie 所在的公司，而且我们带来了非常可爱的牛牛。你好，手里拿的什么东西是礼物吗？哦，那你喜欢参加派对吗？带你来参加一个特别好玩的派对，等一会儿送上你的礼物，我们先去找 Maggie 好不好？走。又到银年的年尾了，各种聚会也多了起来，可是你想过同事们也可以在办公室开派对吗？今天我们就带大家去找一位派对女王 Maggie， 她可以巧手做出许多可爱的小零食，让办公室的派对热闹又美味。这不，大家都在积极的准备当中呢。走，妞妞，我们去看看他们准备的怎么样了。哇，大家好！哇，你看，牛牛已经兴奋的在手舞足蹈了，真的是特别喜欢派对的啊！你先等一会儿，站在这里啊，我们来问一下，哪一位是 Maggie 呀？啊，就是你。
Maggie 派对达人，擅长用知识巧做各种小点心。是不像在家里可以开火烧一些东西，那在公司的话，你觉得什么样的这种小点心特别适合开派对来用呢？其实像小饼干啊，有一些可能搭配水果的一些小小的茶歇，这样就可以给同事们一起分享。说到这里，今天呢，我们给你带了一个礼物，等一下在牛牛那里，牛牛。这个是什么？你以前看到过吗？乐之牛力酪香，对，因为我平时很喜欢用这个来做一些小茶歇。那可能等一下我们也会给大家看一下到底要怎么做，然后速度又快，然后又很有营养。办公室的派对点心怎样做到既方便又快捷又营养美味呢？达人 Maggie 的法宝就是这一粒粒小方块的芝士了。摆在面前的这个就是乐之牛的力酪香。您吃过这个力酪香？有吃过啊，就是自己办公室小点嘛，就是随便剥一颗，就这样子很方便，随便剥一颗就可以吃了啊，就像当零食一样。对，而且很卫生啊。所以说为了派对上面更加的有新意，更加的美观，所以我们要制作一下健康营养。栗酪香有七种口味，可以剥开直接吃，当然也可以搭配不同的食材来做茶歇。那根据你的经验，什么样的口味配什么东西比较好吃呢？可以，其实可以根据自己不同的喜好来根据不同的搭配。那我今天先来介绍一种，叫几种吧。是首先呢是用这个小饼干，小饼干，对，然后可以搭配培根味的，培根味的芝士。培根是什么颜色？培根粉红色的，就是培根。男士要不要试一试？做一些小点心。比较少，但是如果女生们需要，我也会帮忙啊。来，我们试试看啊，直接放在上面是吗？对。然后这样两片小饼干把它夹在中间，然后再用牙签这样串起来，对，非常方便。奶酪夹在两片薄饼之间，再用牙签固定就完成了。当然，如果不用牙签，还有一种更简单的方式。做起来简单吗？觉得？就很方便啊，只要把奶酪放在中间，只要一夹，因为它本身奶酪很软，所以好像一夹它就能这种扑出来的感觉，就感觉像是在吃那种培根披萨的那种感觉，纯的芝士，然后奶酪味非常的香，然后很厚重的培根味道。一分钟时间就能 DIY 一款美味的夹心饼，果然是方便快捷。接着 Maggie 和同事又教我们一种搭配水果的小点心。用哈密瓜味的呢，我个人觉得配英式乳酪味也不错。哈密瓜可以和乳酪配在一起吗？对，然后它入口的话会有一种很清香，然后又是跟那种乳酪混在一起，会非常好吃。这款小点心做起来也非常方便，只要把哈密瓜垫底，放上乳酪块，再细心的摆上切好的彩椒以及无花果，色彩斑斓的水果芝士小点就完成了。问一下啊，吃这么多芝士，你们会不会担心怕发胖啊？会啊。它会有很多卡路里吗？没有，它好像是一颗18卡路里。那18卡是一个什么样的概念呢？18卡就是一颗番茄的热量，所以其实真的热量不高，而且它饱足感很足，你吃一颗几乎就觉得饱了。这款芝士含钙高，热量低，看来怕胖的女生们是不用担心了。怎么样，这个味道如何？我觉得那个口感很神奇，因为它哈密瓜的味道是很清爽的，然后 cheese 味道比较厚重，可是两个 mix 在一起就感觉很清爽，对，很不错。你刚刚选的是什么口味的？刚刚这个是经典的 cheese 味道。经典。嗯，所以说跟哈密瓜刚好融合在一起，比较好吃。没错。无论是工作闲暇之余，还是家中朋友聚会，这种 DIY 的零食不仅外表精致小巧讨人喜欢，而且营养美味。那么赶紧和办公室的同事们一起分享吧。平时在家里我可能就是单个这样吃嘛，然后现在配这样的沙拉，然后蔬菜水果放在一起，感觉口感更加特别，非常特别。没有想到其实还可以制作成这样的小点心。对对对对，觉得还蛮有意思的。你刚才吃下来觉得这个味道怎么样？我觉得单颗吃可能会有太浓了，然后配蔬菜然后番茄的话会感觉更加清新一点。对，我觉得在家里以后也可以试试看。看来同事都非常喜欢我们这个亲手制作的小茶点啊。对，接下来我们也赶快开始我们的派对，一起来吃起来好不好？耶、yeah! 哦、好，今天的节目呢也就到这里了，我们下期再见，拜拜。